嗽是生活中常见的疾病，很多人在患上咳嗽后，喉咙严重不适，特别是到了夜间睡眠时，咳嗽症状更加严重，因此造成睡眠不佳。造成咳嗽的原因有许多，感冒引起的喉咙发炎、空气污染、粉尘污染、病毒感染、上火、喉咙发炎等，都容易导致咳嗽。咳嗽可以通过饮食来调节，能够有效缓解咳嗽症状。下面就来了解一下咳嗽吃什么食物能够止咳。白萝卜还能够捣烂成泥，加上适量的姜汁服用，效果同样明显。除了生吃能够促进消化以外，还能够消除炎症，对喉咙发现症状有改善作用，而且还能够止咳。将白萝卜汁加入白糖服用，可有起到止咳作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